网易的朋友们，大家好，我是王俊凯。我们知道这个《京家杂货店》的这个故事里有相当多的角色，所以是你选中了小郭这个角色，还是？因为我觉得小郭这个角色就是，非常的有张力，就是他有压抑的时候，也有爆发的时候，那么他这样一个角色呢，其实对我是比较有挑战的，就是感觉挺适合我的，也想挑战一下。导演见到你的时候说，觉得你很像这个角色，或者是？对，导演也觉得我比较像这个角色，对。有记得第一次见导演的时候，导演是怎么跟你说要让你来演这个角色？第一次见导演的时候是在片场啊，就已经要准备开始演了，对。我们知道，就是小郭好像是一个很害羞，然后这样的一个角色。然后能不能说一说，就是他这个角色，你觉得自己和他除了这一点之外，有什么就是更相近的地方？因为小博他是孤儿嘛，所以他平常的情感呢都是不外露的，就是只会自己处理啊这样的，那么他因为他的一个身世呢，他是因为是被抛弃过2次，那么第三次被抛弃的时候，那种情感的累积呢，是非常的就是只要有其实是我这种就是。平常的情感会压在心里的，就是那种体会，我感觉应该是能体会到的，所以我觉得这也是比较像的。因为，我们都知道这个《京家杂货店》是你的第一部电影，所以对你来说，主演这样一部电影是兴奋多于压力，还是压力多于兴奋的感觉？我觉得压力会有，但是其实也挺兴奋的，因为这样一个班底，它有好多的前辈就是在里边。也可以去像，主要是其实是一个学习、吸收营养的一个心态过程。对你来说，前辈是哪些人呢？就是郝蕾老师那种级别的人。所以，像小董和热巴两个人给你在一块演戏的话，你觉得跟他们在一起会有是更好的感我觉？觉得都是那种互相学习，我们都是互相进步的那种。就是大家，因为导演他其实也是一个开放性的一个导演，就人特别好。就是自己有什么想法都可以跟导演说，然后大家一块儿坐在一块儿去讨论这样一个戏的一个走向，或者一个人物的一个性，就是人物的性格呀，什么什么各种的，就是大家对于自己的人物或者对哪场戏觉得自己有多的想法都可以跟导演提，然后我们四个呢就是经常就是，坐在一个地方就是去讨论这个戏该怎么演，大家都是这样的一个状态。刚才提到说这个戏里有不少前辈，比如郝蕾姐，跟他们对手戏多吗？不多，但是就是从那么一些戏就能够看出来，就是郝蕾老师的一个敬业的一个程度，就特别的有感触。像这样就是的演员，会给你带来这种临场对戏的这种压迫感吗？其实就会刺激到你，就会感觉越来越进入状态。那么我们知道，就是《京家杂货店》也是你在进入大学的时候拍的第一部戏。这个是在进入大学前，还是说在大学已经开始上课的时候拍的？其实是处在一个刚刚开始上课的时候拍的，对。这个时候上的课有没有，比如说有一些地方帮到了你在这个因戏为里面？其实我上课的时候已经杀青了，所以说，对。所以那这样的话，整个这个过程中，自己觉得跟以前，比如像在长城里的客串，自己有什么变化吗？我觉得当然是有变化的。首先，在这部戏里边，因为已经过了那么久了，当然会有一些进步啊，或者对一些演戏的一些状态的不一样。然后其次是这部戏呢，前期做的准备也是，能做的准备还是尽量去做了，还是希望能够去演绎好这样一个角色，给大家带来一个不一样的小波，希望大家能够看到小波这样一个人物，对。从长城到出发，你觉得自己的表演松弛了吗？我觉得是松弛，对。有没有哪一场戏让你觉得自己，哎，演完之后还自己也特别满意？有一些吧，有一些。刚才热巴举了一个例子，他说自己就是在要真的在现场要弹吉他清唱的时候，他自己特别喜欢自己演那场戏。有没有一场戏让你自己觉得特别难忘？难忘的戏，就是有一场是。小波，这个可以说吗？
就有那么一两场，但是都会触及到内容，就所以对，这样是吗？好的，所以那这样的话，你自己觉得说，整个接下来这一年里边，自己在学业和电影上的平衡，什么样的一个打算？就是尽量还是会放重心在学业上，但是也会去演绎一些作品带给大家。有自己特别期待的课程吗？就是表演课嘛，专业课。大一的新生在表演课的时候都要做这种释放天性的训练啊，这样自己有接触到这个吗？其实我在表演课上，我是完全 OK 解放天性的。对，我其实，我虽然可能在一些场合或者私下里面，不是特，你看看看起来我可能不是那种表演课上可能会是那种就不敢上去演啊那种，但其实我在表演课上我是挺放得开的。最喜欢的是哪种表演情境，还是说比如小品这样的东西？都挺喜欢的，因都为可小以。博如果要是老师给你们布置作业，比如演一个这样的，比如小品，自己有想过演什么样的题材吗？老师之前布置过，让我们去就是，通过改变自己的人物形象去演三个角色。我选了一个乞丐，一个黄牛，还有一个学生。这三个角色演完之后，老师什么反应？就是看改变嘛，改变还是挺大的。老师，就我一出场的时候都没认出来是我那自己对这三个角色里面哪个更喜欢？种。其实课上回作业的时候，只回了两个作业，因为第三个还没回。但是其实私下练的时候，我就是三个，我觉得最大的改变呢，性格上的改变，当然就是外貌上面的改变肯定是乞丐的改变最多，但是性格上的改变，我觉得应该是黄牛多，就那种坏坏的那种。特别流氓的那种眼神，自己接下来会期待，比如说演这样的角色。不期待。为什么演这样的角色？其实我们都知道《解忧杂货店》是，就是很多读者都觉得说它是东野圭吾小说里面描写人和人之间羁绊最深的这样的一部作品。我不知道对你来说，你怎么理解人和人之间的羁绊？我觉得就是，去人和人之间，就是去正面的去了解，正面的去。用真情实感去对待对方这样一个状态，就应该是可以的。你觉得"羁绊"这个词对你意味着什么？因为我看日本动漫比较多，所以我觉得羁绊对我来讲就是比较熟悉的，就是比较中二的一个词，对。如果说就是解忧杂货店，因为我们都知道解忧杂货店是一个帮助人们就是解答他们烦恼的这样的一个地方，如果要是真的有这样的一个地方，你希望解忧杂货店来解答你什么样的问题？就是我的问题很简单，我什么时候可以睡个懒觉？多少年没有睡懒觉了？不是多少年，就是想多睡几次。对，是回学校上课。因为之前大家很多人都看到了你满城课，你觉得自己对满城课是一个什么样的感觉？就是之前在学校里面的上这种马克思主义哲学这样的课，你自己对这样课什么感觉？其实会有一些听不懂，但是还是尽量去听吧。就是学校设这样的课程，就肯定有它的理由存在嘛，就能听懂了就听嘛，对，反正也没有事情，就尽量去上会课。我还好哎，主要就是在学校里边，也没什么压力吧，感觉。那么在演《解忧杂货店》的时候，热巴和这个小董给你带来的是一个什么感觉吗？是演技上的安全感吗？其实就是对戏嘛，因为我们也是经常一块讨论这个戏嘛，就是大家都是就是比较认真的去演绎自己的角色，就是能够从对方的表演上能够看出来他演的角色有什么性格特点啊，这样。就挺好的。刚才这个就是发布会上，监制也说到说，你们三个其实，在戏里面也非常的鬼马，然后说媒体可以来问问你们到底做了什么鬼马的事情，这个能分享一下吗？我也想问一下，我也不知道做什么鬼马的事情，就，
可能做到，但我也可能忘了，但我确实有点想不起来了。导演也说，就是希望你们三个在里面表达是一种这种叛逆的感觉。你自己觉得怎么从哪儿找到这种感觉？我就是叛逆的感觉，因为青春期也是刚过，就是还能够找到那种感觉。过没有青春期应该没过吧？就是叛逆期，就那个时候的状态还能够找到一点。对，自己内心里有什么想要去特别想要去反抗的东西吗？反抗的东西就是每天早上睡觉睡醒的时候，特别想反抗自己，不要起来多睡一会儿，那种感觉反抗可以吗？那个是我最大的反抗了，一天中。现在，比如说课余和这个就是工作之外，还有自己的时间吗？有的，有的，有的。一般会来做些什么？一般就睡觉啊，或者出去玩一玩，看会电影什么的。打游戏，会网购吗？很少，不多。比如说，你有没有记得这最近自己买过什么东西在网上？最近买了一个手机架，比较方便看看视频。卖家有认出来是你吗？为什么会认出来？这不会问。所以现在我们都知道，前段时间刚庆祝了自己18岁的生日。我很好奇，你觉得18岁对于你自己来说是一个什么样的？对于我来讲，18岁就是慢慢成长的过程嘛，因为它也是新的一个阶段的开始，还需要很多的磨练，需要很多的学习，对。自己有没有，比如说从非常小的时候就期待18岁这一天到来？比较期待，我其实小时候是比较期待长大的，但是现在呢，其实也没有那么想长大，为什么会突然有这种感觉呢？就想小时候挺好玩的，就比较放松嘛。长大了就有很多事儿。哎，我今天就是在发布会上看到你在台上，我觉得你今天非常非常的放松。怎么样就是克服自己的这种紧张感呢？我现在其实还好，不是特别紧张了，就是偶尔学校上那么多课，出来放松一下也挺好的。今天毕业压力反而很大。还行，也不是特别大了，就是，就是没有小时候的那么，因为小时候多小也没什么事儿，一天就只会。跑过去跑过来的玩儿，对，挺放松的，老师天会真。有特别的这种要求吗？没有。不会说因为你是王俊凯，所以可能说你的作业一定要比别人好多少？没有没有没有，大家都是刚刚是大一的学生，都是一个学习的过程，对吧？因为很多这种表演系的学生，大一下半学期或者大二会有这个汇报演出，你自己做好这个准备了吗？应该做好了。有想过到时候汇报演出，自己可以用什么样的表演展示一下这个自己？到时候都会一块讨论嘛，对。如果我们回到这个节目讨论的这个环节上，除了小董和这个刘德华两个人之外，片子里面跟谁的这首戏份会更多一些？其实大多数的，基本上都是跟他们两个的一个对手戏，偶尔就是跟郝蕾老师有点对手戏。好多人会说电影的这个工作其实要比电视剧更不规律一些，自己会有这个感觉吗？因为我们这个戏不规律，是因为它有夜戏的存在，所以说会有一些不规律。对，谢谢。谢谢。